带大家看看老妈做的韭菜豆腐盒子有多香。娘，哎，今天做嘛好吃的？我用韭菜跟豆腐给你摞盒子吃。在豆腐盒子吃过吗，家人们？今天我给你做一个，你在这吃呗。行。这些就够用，再洗洗去。俺娘这仔细劲儿的又洗2、3遍了。这得这空下的水，还得和点面儿去。咱用温水和面。咱摞这个盒子1碗面都差不多，搅成这样的大面絮，漏了。咱这个面都和好了，在这醒着，咱得把这个豆腐切切，这豆切成丁盆儿里，往里边打上2颗鸡蛋，每个豆腐上都裹上蛋液，在这稀释一下，再切点红萝卜，放根丝铃来，8颗葱来，这豆切成丁，盆儿里，再切点糖粉，碗儿里，放这备用。豆腐上锅煎一下，锅热倒上油。再把豆腐倒进去，定性稍微翻动一下，两面都定性，再用筷子把它分散，再下上胡萝卜，微微炒一下，把萝卜的这个甜味炒出来，这样就好了。蒸出来晾一下，韭菜切一下，再切这些韭菜，豆腐再长点葱花，一勺花椒米、胡椒粉，晾的盐，长上1颗鸡蛋。怎么还长1颗生鸡蛋呀呢？加入1颗鸡蛋可以增加馅料的粘稠度，这个方法非常实用。咱得把韭菜收上，以后咱再放上点油，这样也更好的锁住韭菜的水分。这样就好了。点一铺都开始做，还得面部，这会儿不能说这面硬了，好圆哈的。把它下成均匀的小剂子，开始擀盒子。这儿擀好了，又一个，这是弹性儿。一定得把这个边儿给严了，正好撒盒子，再上锅捞，把表面长上点油，稍微定下是镜子，翻个面儿。香味儿都出来了呀，香味儿出来了是吧？煎至两面金黄了，出锅。最后一个，家里面，咱这韭菜豆腐盒子就好了，盒子切一下，尝尝，好吃，光等吃呢。再来尝尝看，看好吃吧？看，俺家做这盒子真软和。真好吃，韭菜鲜绿鲜绿的，豆腐也能入味儿。没寻思这豆腐跟韭菜更好吃的呢，好吃吧？是吧？家人们，以后就等着做个这韭菜豆腐盒子吧，这样做出来韭菜鲜绿，这豆腐又筋道又入味儿，真好吃。今天又做少了。